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苹果爸，今天来跟各位分享这个 3D 练习习题。那这个习题的难易度呢，两颗星，主要是要跟各位说明断面混成的导引功能，跟一个螺旋线。那范例呢，我们必须先完成这两个黄色的断面，再来呢，这四条的导引的路径。好，那我们先来开始，先画圆，西画圆，输入500。O 偏移，输入550。OK， 给它画线，四分点。Enter 重复上个指令，画线四分点。TR 做修剪，好 ，Enter 全选。好，再来呢，建模过程呢要适当的去分图层，你比较好作业跟后面的一些修改。然后 O 偏移，输入10，好，以下断面。在 O 偏移300，好，我切换一下图层，好 ，L 画线，这边一样 ，L 画线，端点到端点，好 ，J 结合，好，把它接起来，变成一个2D 端面 ，OK，J 结合。好，再来呢，我必须把这两个断面呢把它立起来，因为它现在是贴于 XY 平面。那我先切换我的视觉形式拟真，然后呢我切换到西南等角。好，再来呢选择物件，那预设呢它是透过移动，对不对？那你可以按右键呢改成旋转，那我们指定我们的控点到终点，沿着 Y 轴就绿色的圆，再来呢好往下面点选 270， OK 翻上来了。那再一次哦，选它，对不对？那现在这一次是沿着 X 轴，选择红色的圆。那但是呢，我应该要先选它呢，去决定我的控点。OK， 这边这个步骤不能漏掉。然后选择红色的圆，一样 270， 那翻上来。OK， 断面跟两条路径 OK 的，那还缺上面两条路径。上面的导引路径呢，我要用螺旋线。好，那我们选择怎样？切换图层。那路径呢？我先把它换成，一样换成3号线 ，OK。绘制螺旋线，抓中心。那起点呢？好，请你抓端点，点选。那底部半径呢？也是500， 按 Enter。高度呢？请你输入290， Enter。好，再一次 Enter 重复上个指令，一样抓底部的中心点。再来呢是1050，点选。顶部呢也是1050，按 Enter， 高度290，按 Enter。好，那在我们这是一个四分之一圆，好，那我们现在跟他说，预设呢它是转3圈，我要转四分之一圈，所以请你输入0.25， Enter， OK， 那它已经转了四分之一圈，那现在高度要调整哦 ，M 移动往上面移10个单位，往立轴的方向，好，你可以透过抓点的方式，端点到端点。好，以上断面好跟路径做好了，那我们现在就可以来进行我们的混成，好加导引。好，我们在我们这边塑形的这个面板这边有个断面混成，再来呢选断面，请你选择黄色的，选完按 Enter， 下一步这边有个 G 导引，好，这个很重要，它会沿着你的路径呢去做导引，四条一起选，再按 Enter。OK， 就完成了。所以这个范例呢，难易指数呢不会太高，好，是过程你的断面跟我们的导引路线而已，就这样子。然后最后呢，我们来查一下面积 ，MASSPROP 体积啦哈，体积呢是103780549.8159。好，那有兴趣练习的朋友呢，好，可以一起做练习，然后跟我对答案。那你在操作过程呢，有任何问题呢，欢迎你随时做提问。你可以在我们影片下方做提问，那日后呢有机会我再跟各位分享更多的 3D 练习习题。说真的 ，OK 3D 入门真的不会太困难。好，以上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